谭大进，我要你在心里想，你想杀了我。你不是他，你绝不会变成那个可怕的样子。你怎么知道？那一定不是我。 我相信，我曾经想拯救你，却把六枚灭魂钉打进你的心口。成魔成神，再以一念。别被魔气蛊惑。你真的能抵抗魔神的诱惑吗？你是谭太极。 兜兜转转，都是一样的结局。你永远也别想偿还，这是你欠我的。如今我什么都没有了，你我此生的缘分已尽了。过去我失了青丝，如今。 我的心早就属于你了。要是能早点遇到你，就好了。原来这便是因果相许。可这世间最强大，却是自我萌生之意志。你们阻止不了吾。我说过，你逃不掉。开战！ 神归墟，庇护天地。从今往后，命运一体。你怕死吗？即便是死，我也想死在殿下身边。这一万年的逆乱，宿命，的确该做个了断。 宿命如何，此生此世，我可以自己选择。